在此刻一起听见夏日限定的美好。晚上好，这里是 FM27.1 原来我很爱你深夜电台，我是今天的代班主持人林彦俊。接下来的时间里，在每个更新日的晚上10点，我和万鹏老师会准时在电台与大家相见。关于 FM27.1 原来我很爱你深夜电台，它起源于桑无烟的电台主播梦想，实现于我们想陪伴观众度过这段美好追剧旅程的决心。在这个专属于我们的秘密基地里，分享剧集的相关内容，提供更多的追剧福利，一起深夜谈话，放松解压。希望这档节目能为你的生活带来一些快乐宁静的时光。我在剧中饰演的是一名视障患者，其实这对接触表演时间不算长的我是一个不小的挑战。我试过蒙着眼睛靠盲杖来走路，因为我们习惯了用眼睛来判断一切，所以蒙上眼睛之后方向感也会变得很模糊。当你只能用触觉、听觉和嗅觉来接触这个世界的时候，很多日常小事就会变得十分困难。今天播出的剧情，苏念青和桑无烟在湖边第一次见面，桑无烟唱歌跑调的样子成功吸引到了苏念青的注意。其实在拍摄过程中，工作人员和我都做了一些功课，去还原视障人士真实的生活状态。比如作为一个视障人士，苏念青所有的动作都要靠记步数，如果细心留意的话，会发现他在自己的家里的动作要比其他陌生的环境更灵活一点，毕竟是一个更为熟悉的环境。家里的设置也都给苏念青提供方便，比如桌子和柜子上比较尖锐的角落会包上防撞角，衣柜里的衣服都带有盲文标签，方便进行辨认。而且所有的衣服都是比较简洁的款式，即使偶尔拿错也不会搭配得非常离谱。也许这就是上天给你关上一扇门的同时也会为你打开一扇窗吧。苏念青在词曲创作领域上真的有着飞一般的天赋，这也成就了他和桑无烟的缘分。而且桑无烟对于苏念青来说真的就像一束温暖明亮的光，给了他非常多的爱，闯进了苏念青的世界。这里我要小小的吐槽一下，偶像剧里的偶遇确实很多，世界好像一下子变得好小，男女主做点什么事都会碰到彼此。其实生活中的巧合也有很多，我猜这种关于爱情的美丽意外大家应该也都想遇到吧。随着两个人在各方面的交集越来越多，也越来越熟悉彼此，互相吸引，苏念青渐渐向桑无烟敞开心扉，开始对他越来越感兴趣，记得他说过的话，记得他喜欢的东西，慢慢的两个人也开始产生了感情。只想抱着你的背脊不想放，为何美的东西总叫人的伤，转身，嘿耶耶，我会以为看见明天的艳阳，哦，暖暖阳光懒懒爬进窗，悠悠微醺淡淡咖啡香，恍然你又在身旁，笑容星一样说云落泪了风会吹干它。在剧中，苏念青对小王子的故事格外青睐，伴随着轻缓的雨声，我们走进小王子的故事，也走进苏念青的内心世界。
我跟你们讲关于小行星 B612 的这些细节，并且告诉你们它的编号。这是由于这些大人的缘故，这些大人们就爱数目字。当你对大人们讲起你的一个新朋友时，他们从来不向你提出实质性的问题。他们从来不讲他说话声音如何啊，他喜欢什么样的游戏，他是否收集蝴蝶标本啊。他们却会问你他多大年纪啊，兄弟们几个，体重多少，他父亲收入多少啊。他们以为这样才算了解朋友。如果你对大人们说，我看到一栋用玫瑰色的砖盖成的漂亮的房子，它的窗户上有天竺葵，屋顶上还有鸽子，他们怎么也想象不出来这种房子有多么的好。必须对他们说，我看见了一栋价值10万法郎的房子，那么他们就会惊叫道，哇，多么漂亮的房子啊。要是你对他们说，小王子存在的证据就是他非常漂亮，他笑着想要一只羊，他想要一只小羊，这就证明他的存在，他们一定会耸耸肩膀，把你当作孩子看待。但是如果你对他们说，小王子来自的星球就是小行星 B612， 那么他们就十分幸福，他们就不会提出一大堆问题来和你纠缠。他们就是这样的。小孩子们对大人们应该宽厚些，不要埋怨他们。当然，对于我们懂得生活的人来说，我们才不在乎那些编号呢。我真愿意像讲神话那样来开始这个故事。我真想这样说，从前啊，有一个小王子，他住在一个和他身体差不多大的星球上，他希望有一个朋友。对懂得生活的人来说，这样说就显得真实。时间过得很快，今天的节目就要到尾声了。今晚是原来我很爱你首播的日子，以后每个上线的夜晚，我们的电台也会陪大家一起聊聊天。那么我们下次节目见。钟情。